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最近身边很多人都被传染甲流，除了感冒发烧以外，嗓子痛得像吞刀片一样，对于年轻人来说，忍一忍就扛过去了。但是家里的老人和孩子最让人担心，这个时候除了药物之外，推荐大家试一试这一款止咳化痰食疗汤水，安全又有效，一碗喝下去，不仅补充水分，还可以起到清热润肺的作用，缓解喉咙不舒服等症状。大人、小孩、老人、孕妇都可以喝，越喝喉咙越舒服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俗话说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，这句话相信很多朋友都听说过，但为什么一天吃一个苹果就可以给身体带来这么多的益处？苹果不仅清爽爽口，还具有极高的营养食用价值，特别是苹果水有助于止咳、润肺、化痰，对于患上咳嗽、哮喘等呼吸系统疾病的人更为适合。那苹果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健脾健胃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，这些物质被人体吸收之后，可以提高食欲，促进消化，经常可以保持脾胃的健康，缓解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第二，增强免疫力。苹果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和微量元素，这些物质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功能，增强人体的素质，长期食用可以减少疾病的发生。第三，降低血脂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这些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加快肠胃消化吸收，起到降低血脂的作用。同时，苹果中的胶质可以保持血糖的稳定，并且能够有效的降低胆固醇。第四，养胃。苹果中的酸性物质可以帮助胃部中的有害物质结合在一起，这样可以起到养胃的作用，可以减少肠胃疾病的发生。苹果我们只需要用半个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颗粒状，切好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半个雪梨。雪梨是很多人都喜欢的一种水果，口感清甜无比，特别解渴。雪梨其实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第一，可以润肺止咳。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于肺热咳嗽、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以起到润肺的作用，帮助缓解咳嗽。第二，清热解毒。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于热病引起的口渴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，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降低体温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，对于便秘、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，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肠道功能。第四，养阴生津。雪梨具有养阴生津的功效，对于口干舌燥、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糖分，可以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，帮助改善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。第五，消食化滞。雪梨具有消食化滞的功效，对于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颗粒状，切好的雪梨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片甘草。甘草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抗炎的作用。甘草含有甘草酸等成分，具有抗炎的作用，可以减轻炎症反应，促进伤口的愈合。第二，止咳平喘。甘草具有祛痰、止咳、平喘的作用，对于咳嗽、气喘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保护肝脏。甘草中的甘草苷等成分能够保护肝细胞，促进肝功能的恢复和修复。第四，
免疫调节。甘草中的甘草甜素等成分具有免疫调节作用，可以增强机体的免疫力。第五，降血压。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对于高血压患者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第六，还可以补脾益气。甘草对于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急止痛、调和诸药效果更加显著。对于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、咳嗽痰多都有非常好的治疗效果。甘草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是一种很常见的中药材，不仅可以提高身体健康水平，还可以作为食材享受美食。罗汉果的具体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罗汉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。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有一定的毒性，但同时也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能够有效清除体内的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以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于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罗汉果还具有利尿通便的效果，可以增加尿液排出量，促进体内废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的情况，同时还能够缓解便秘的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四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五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和血糖的功能，对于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罗汉果清洗干净，把它捏碎，这样子方便出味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冬天经常喝，可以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还可以起到润肺清热的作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